变白很难吗？不就是一个秋冬的事儿。今天变美澡堂特别节目，敏吉秋冬白白大法。为啥先讲敏吉？因为我就是，咱们就是好的时候这个脸像没事人似的，但凡你遇到什么换季啊，温度变化啦，你用一些强功效的成分，那个脸基本就是没眼看了，又红又痒又刺。所以敏吉真的很挑，就很多大热的白白成分我们是用不了的。我自己的白白思路啊，一是少而精，二是美白修护两手抓。首先你想白，护肤品最好全换成这种美白的，然后必须要有美白特征这个东西，没有的别买。但是也没必要瓶瓶罐罐买一堆，手法记住一定要轻。咱们的脸啊，经不起那什么又拍又打。别看我护肤品多，但我基本就是一个水一个精华一个面霜，用完水之后我偶尔会敷个面膜，毕竟这个时候你的皮肤通道是打开的。教你们一个用法，像脸上波波点点比较集中的地方，你先涂精华，然后再去敷面膜，频率记住不用太高，一周两次左右就够了，15分钟洗干净就完事了。然后面膜之后全脸你再上一遍精华，记住啊，不是要老换护肤品，你的皮肤细胞更新的周期有28天。哎，真的很疯，我现在的头发你东用一下西用一下，那咋可能有效果嘛？反倒你这么倒腾还容易翻车。我知道市面上很多白白产品的效果可能很好，但对于敏肌来讲太猛了，因为我们屏障太弱了，不能说只为了白啥猛上啥，而且屏障不养好我跟你讲用啥都白费，所以功效和修护都要兼顾，这也是我选择白白产品的底线，就拿捏不准用啥的你就用烟酰胺，它是白白也公认的，就又温和又有实力。擦完最后啊，就是做好防晒。虽然秋冬天的紫外线比夏天弱，但不代表它没有，除非你可以不出门。好了，下次再营业，拜拜。